投城镇举办112年幸福投城领航未来幼儿园毕业典礼，活动地点选择在镇立图书馆。师长们很早前就为这场活动群策群力的详尽规划，仿佛来到了可爱装置艺术的展馆，摆置了海豚班和彩虹班小朋友就学以来的首座成品，每一件都是师长们细心教导孩子们学习努力的成果。幸福投城领航未来毕业典礼，典礼开始。典礼一开始星光闪耀，毕业生进场走星光阶梯，镇长蔡文义牵起毕业生的手缓缓走到台前，每一个小朋友也有这样的礼遇，由观礼的贵宾牵起小手迈向前方。老师们期待孩子们有一天可以像地方人士和民意代表一样，成为对社会有贡献的人。头城镇的大家长蔡文义镇长勉励孩子健康快乐的长大，也感谢幼儿园师长多年来的辛苦浇灌，让小朋友顺利走向另一个里程。在我们的头城幼儿园，我们的陈秀梅，我们的园长带领的教学团队里面，老师都可以说是非常的打拼和认真，对着孩子也都非常的有耐心。所以说这几年当中，我们的头城镇立幼儿园，无论是这个幼幼班、小班、中班、大班，员工啊，每一次都收这个小朋友的这个名额啊，就学的名额都应该讲是这个非常受到咱所有的家长，大家拢把小朋友带来头城镇立幼儿园。所以讲拄啊有真侪咱遮的里长代表，你讲讲今年看到现场遮侪人吼，比去年会加真好。所以讲这就是咱的教学团队努力的一个成果，是毋是？嘛来互阮一个拍个声，鼓励一下，好无？谢谢，感恩。蔡文义镇长也为小朋友们朗读毕业证书，祝福孩子鹏程万里，梦想成真。头城镇立幼儿园幼生陈幼林等39位小朋友于头城镇立幼儿园修业期满，表现优秀，值得嘉许，特颁此证书，祝福您未来学习一切顺利。头城镇长蔡文义，中华民国112年7月15日。来，现在呢，由我们的中短彩虹班的陈佑敏同学来代表领取毕业证书。来，好。由中轮彩虹班陈佑宁代表领取毕业证书，镇长颁发毕业证书后，全体小朋友一起合影留念。谢谢大家，谢谢，双手都拉高，跟大家挥挥手。来，有没有听到呢？好，来，好，谢谢镇长。来来，请接着来，我们要赠送纪念品。本园海豚班许兆博代表领取毕业纪念品，也由镇长颁发毕业纪念品后，跟小朋友一起合照。感恩的心，感谢有镇长呢，给我们幼儿园呢这么多的资源，给我们所有的小朋友呢这么多的关怀跟鼓励。好，可能同学过来这里，这是非常温馨的一刻。海豚班，我们中。要来献花喽！哇，非常精致的一个桥段呢啊！来，同学们感恩高了一些，来，谢谢。这是感恩，也是荣耀。在我们台上呢，共同呢为我们的毕业班的同学来加油，都比出一个赞哦，比出一个耶哦，不管是赞呢还是耶呢，这个都是在代表着呢，对我们所有毕业班同学呢最大最大的关怀，最大的祝福。好多长官贵宾为小朋友带来爱的祝福，家长代表也上台表达无限的期许。我们在学习的过程中啊，我们其实有很棒的老师，然后很温柔贴心活泼的同学们，然后跟着我们一起，然后我们在这个学习的过程里面呢，透过不断的课程体验，然后丰富拓展的视野。对，那我相信其实这个对小朋友们来说都是一个很难得的经历。
毕业生唱毕业歌是全场表演活动的开始，穿上学士斗篷，孩子以感谢有你向师长致上敬意。谢谢老师的教导，感恩的心，毕业生致感谢词由本园海豚班六位小朋友以说学逗唱的方式进行，别出心裁。今晚温暖啊，请感谢园长，请你的师傅等候，感谢感谢各位上小学补习班，在校生致欢送词由中仑星光班在校生代表向哥哥姐姐们表达离情依依的不舍与祝福。祈愿你们把握每一天，勇敢的面临挑战，快快乐乐上小学，党给老大，党给后，你那里喜欢你买你狗狗在这没必要的提的是，毕业班家长也为毕业典礼带来精彩的演出。首先由中仑彩虹班和家长一起表演《勇气大爆发》。先跟拍拖一下，真用心哦，爱心送给你哦，掌声热情鼓励鼓励，谢谢，感谢我们中仑彩虹班勇气大爆发的表演，谢谢我们镇长来跟我们一起来大合照，团结鼓励鼓励，谢谢。我们在小小的希望花园挖呀挖呀挖，种小小的本园班家长则是以话剧方式表演《勇敢做梦，勇敢追梦》。哇，漂亮嘿！哇，真的非常非常的用心哦。
这是我们本园海豚班的爸爸跟妈妈，我们这群的感谢我们本园海豚班的家长这么的用心啊，能够表演出呢这么一套呢非常精彩的勇敢做梦勇敢追梦，再度的感谢我们所有的表演者啊。好的，台下的好朋友掌声赞助给我们鼓励鼓励好吗？我们一起来圆梦啊，我们一起呢来给我们所有毕业班的同学呢给我们加油跟鼓励。谢幕仪式由镇长和家长一起带领全体毕业生向来宾与亲友致谢，期盼走出学龄前静美的儿童岁月，进入下一段成长阶段的小朋友健康平安的长大。看到了你们的身影，也看到你们以后的身段，更看到所有好朋友你们的美妙，这一切的美好呢都是老天爷最好的安排。今天呢我们父母亲呢这么的用心对待我们所有的孩子，那希望我们所有的孩子呢以后呢都要孝顺我们的爸爸跟妈妈还有阿公跟阿嬷。